敬宗同学修行守则，诸位同修及网路前的同修，大家好，阿弥陀佛。请大家翻开经本31页倒数第三行，从30第30条看起。经云，佛塑身作贫人时曰：吾宁所道贫贱而死，不为无道富贵而生。我们今天从这里看起。佛在过去生中也受过贫穷的果报。六道里面的甘苦佛也是过来人。佛有神通他过去知道过去他的宿命。我们凡夫隔音之谜过去生的事情都忘了。佛说无宁所道贫贱而死，不为无道富贵而生。这个就是佛跟众生不一样的地方。佛跟众生差别就在这个地方。他重道，重视这个道，不重视世间的富贵。世间富贵不免轮回换句话说，在六道轮回，三恶道就决定有份了。实在讲佛在经上给我们讲得很清楚，我们在六道里面生死轮回，堕三恶道的时间长，机会多。升到三善道的时间短暂，机会少。所以古大德也讲六道轮回里面三途是家乡人天是客居到人天到来像做客一样。一下子没多久又回到三恶道了。三恶道堕落，时间非常的长我们今天的道就是念佛求生净土，这是佛教导我们。只有这个法门在一生当中决定成就。这是我们要相信的。但是我们念弥陀经在弥陀经里面佛给我们讲这个法门是难信之法很难相信。那修行不难，就是执持名号，这个行不难，难在信。我们现在也相信了，也在念佛了，那是不是真信呢？不，决定不是。如果这样，我们就算是信了，真信了，那佛就不会讲难信之法了。这个信很难。大部分都是半信半疑，有夹杂怀疑在里面。过去北京黄念老很早期我听过他的录音带。一些同修说我信佛信很久了。我很信佛虔诚的佛弟子
但是怎么样呢？事情一来啊，那完全不信佛了。那没事的时候信佛了，有事情啊，那就不信了。所以我们净老和尚刚出家受完戒了，回来看老师啊，这个李老师啊，圆脸啊，就喊着他呢，说你要信佛啊，你要信佛啊。他听了就莫名其妙了啊，我都学佛这么多年，在家就开始学佛啊，学讲经了，又出家了，出家又去受戒了，又去讲经教佛学院了，我怎么还不信佛呢？还叫我要信佛啊？当然他很疑惑了，后来老师看到他有疑惑啊，就请他进去啊，就是给他慢慢给他说明了什么才叫信佛。信佛就是华严经讲的信解行证啊，你真正去落实了，真正理解了，去落实了，做到了啊，证实经典上讲的结果效果，那才是真正信佛啊！所以信难呐、啊，所以这个念佛法门呐、叫难信之法了。那行并不难，难在信。那么在中峰国师三十七念呐、第一时就给我们开始信行愿念佛法门啊，这个信行愿啊，是三思量啊，一而三，三而一啦、一般讲信念行，但中峰国师讲信行愿。那中峰国师给我们开始。信而无行，即不成其信了。我们相信佛了，信佛了，学佛了，也相信念佛法门了，要求生净土了。但是如果没有透过这个行来证实我们所相信的这桩事情，那这个信呢、就不是真信了。大多数啊，半信半疑啊。这个信当中有夹杂怀疑，半信半疑。如果透过这个行去证实了，有阿弥陀佛，有极乐世界，当然这个信就不怀疑了，真信了，已经证实了嘛。我们现在信啊，就是信经典上佛讲的圣言量啊，从这个地方信。但你信了之后，你要透过行，行就是念佛了。你念到一心跟佛感应了，那你就不怀疑了嘛。如果我们念佛还没有达到这功夫，还没有这个感应，那总是会有疑惑。这个在敬语里面啊讲啊，疑能生苦，苦生疑啊。疑能生苦，苦又生疑。疑往禅心不易知啊，这个怀疑这个好像疑往一样啊，缠伏在我们的心里，不容易发现啊。但是
我们自己总觉得 我很信啊，我都不怀疑啊。但是没事的时候啊，好像我们都信了，但是事情一来啊，那我们就不信了，这个信心就没有了，信心动摇了。那特别现代人啊，相信科学啊，不相信佛菩萨、古圣先贤啊这些圣贤量，认为这些啊不符合科学精神。那是在讲，我们净老和尚在讲《华严经》《无量寿经》的时候啊，都有讲过啊，特别在讲《华严经》啊。以前啊，这个台大哲学系啊，方东敏教授啊，给我们净老和尚讲啊，他说佛经是世界上最高的哲学。那现在我们净老和尚啊，深入华严啊，这个华严啊，也是方老师给他介绍的啊。方老师啊，他是从学术、从哲学方面啊去研究华严。所以他，我们净老和尚他对华严特别有兴趣，啊，讲了很多年的华严经，后来呢，他发现了，啊，原来啊，这个佛经不只是世界上最高哲学，而是最高最尖端的科学，他发现了。那么我们净老和尚讲的真的一点都不过分，只可惜啊，我们现代人不相信，他没有去深入，那这非常可惜。所以佛教啊，不但是最高哲学，而且最高的科学啊。那么现在啊，世间人一般呢，相信这些科技啊，相信这些科技，啊，不相信佛法了，认为这是迷信了，没有科学根据，啊，所以这个灾难一来啊，也就束手无策了，啊，只是想用科学的方法来化解灾难，啊，但这个灾难呢，啊？一波过去，一波又来。那为什么有这灾难呢？啊，现在新冠状病毒这个肺炎这么严重，怎么来的呢？啊，都是人类啊造十二业制造出来的了，不知道是人类自己制造出来的灾难。灾难呐、啊，现前就怨天尤人呐、啊，怪天怪地怪人呐、啊，都是怪别人还不够，还怪天地啊。那这个问题怎么能解决呢？实在讲无解了，没办法解决。啊，所以这些灾难，佛给我们讲十善业、十恶业嘛，啊，十恶业第一条就是杀生嘛。那你杀生，全世界哪个地方不杀生呢？啊，杀生越多的地方，那灾难就越多。现在这个新冠状病毒怎么来的？杀生来的啊！啊，如果全地球的人类啊，禁止杀生三天，那肯定会很大的改善。啊，大家吃素三天，三天通通不要杀生。但是讲这个人家不信啊，说你佛教是迷信啊，没有科学根据啊，那真的就没办法了。啊，这个才是最根本的疫苗啦。但是可惜啊，人就是他不信。
所以佛法呢当中净土法门是男性当中的男性。一般呢佛讲的这个经论呢其实都男性。像讲到这个因果这个一般人他就不相信啦，他认为啊哪有什么因果，哪有什么六道轮回，他不相信啦。所以佛法呢实在讲啊男性，一般人很难相信，真正相信的很少。念佛法门又是男性中的男性，男中之男，无过此男。所以佛法呢是在讲难在那个性了。所以华严经讲啊，信为道源功德母啊，信是一切道，这个你修道根源的功德母啊，都从这个信生的啊。你看啊，华严经讲信解行证，弥陀经讲信愿行。金刚经讲信心清净则成实相，都要从信来升起的。所以这个古人啊有学习这个圣教，懂这个道理。这个瘟疫不是现在才有，自古以来啊中国外国都有。每个时代啊都会发生。那发生这个灾难啊总是人类啊过去今生造的恶业，第一个是杀生。第二个偷盗邪淫妄语，杀盗淫妄啊感召的一个灾难啊。所以这个病毒啊是在讲啊从哪里来呢？人心啊贪嗔痴三毒制造出来的。外面的病毒啊是我们内心贪嗔痴三毒烦恼制造出来的。大家很害怕外面的病毒，不怕内心的贪嗔痴三毒，这个生生世世啊，让我们在六道轮回堕三恶道，这个贪嗔痴三毒啊，大家不怕，怕外面的病毒，所以印光祖师在文钞给我们开示，如果你内心没有贪嗔痴三毒。外面什么病毒啊也感染不了。那这个也都是根据啊佛在经典上讲的啦，事实是这样。那只可惜现在人他只相信科学啊，不相信啊佛菩萨啊，包括世间圣贤啊，包括其他宗教的啊这个神啊讲的话啊，不从断恶修善啊，那这个是灾难啊很难啊化解了啊。所以我们所道啊贫贱而死啊，宁愿所道啊而死啊，也不要啊为无道富贵而生呐、那这个也就是说，你再穷，也不要去造这个偷盗的业，不要去占人家便宜，宁愿自己饿死了，也不去做这个偷盗的，造这个业。好，我们再看下面第三十一。经云：佛告比丘，
若人偷盗他物，命中生地狱中，猛火烧身，羊铜灌口，火汤如炭，刀山剑树，糖火粪尿，磨磨对冲，受种种酸楚苦痛，不可称计，地狱罪弊，生畜生中，以偿他力。这个是引用这个经经典里面佛讲的开示这一条所说的跟地藏菩萨本愿经是所讲的完全相同。这是讲偷盗的果报羊铜就是这个铜烧得很热在高温烧化了。你看那个铜烧融掉了，像那个水一样变液体的。火汤如炭，这个就是我们一般讲下油锅了。刀山剑树这个好懂这个姜老师画的第一变相图大家呢看看，现在也有出小册子你翻来看看那个图原图很长缩小二分之一都还很长那有印成这个小册子大家来翻阅就方便了看看这些地狱的这些景象糖火这个糖就是烘焙烘烤这个糖火就像大家看那个烤番薯用一个瓮封起来，那你在外面看好像没有看到火，但是里面是热的就是烘烤糖火粪尿这个容易懂了磨磨对冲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大家看看地狱变相图这些都有画出来受种种酸楚苦痛不可称计。这个种种就是这些举出几个例子实际上那个地狱那个受罪的刑具也是无量无边的那为什么那么多呢？因为众生个人造的业，同样是地狱业，但是也各个不同有轻有重，有各种不同形式的这个业报了那这个从哪里来呢？还是从自己心里变现出来的你的心想变现出来的。所以在华严经讲一切法从心想生，地狱心想出来的，天堂也是心想出来的人的六道十法界通通是心想一切法从心想生从心想所生出来的那本来没有了但是从心想现出这些幻象这个我们放大蒙山若人一了知三世一切佛应观法界性一切唯心造通通心造的离开我们这个心那什么都没有所有的一切通通是我们这个心现事变的那个心它能现事它能够变离不开自己的
真心本性了，真心本性迷了，变成事啊，那事就变成种种无量无边的法界就出现了啊。其实那么多无量无边的法界，它还是一个心呢、啊，好像我们晚上做梦啊，天天梦境不一样。那梦从哪里来？从心，心出来的。啊，那么多的梦，还是一个心呢、啊。那么下面讲地狱罪弊啊，生畜生中以偿他力啊。那堕地狱是罪报，变畜生还债啊，到人间来还有余报啊，得贫穷的果报啊，那这个很麻烦呐 啊。由此可知啊，偷盗的果报非常可怕，但是。不了解因果的人呐、啊，那他去造这个偷盗的业，啊，不知道啊，果报很恐怖啊，啊，这个偷盗罪、劫罪啊，啊，这个也是跟前面呐 啊杀戒一样啊，那每一条戒都是一样啊，你什么心呢、啊？有心的还是无心的啊？啊，有意还是无意的啦？啊，这个关系在这个心啊，这个心啊，这个心境啊有不同。那你用什么样的心，用什么样的方法啊，以及啊被盗的人受害的程度啊，从这个地方劫罪轻重不一样。最重的是偷盗三宝。其次是公共事实劫罪很重，啊，你偷一个人跟一个人劫罪，偷一家跟一家人劫罪，啊，偷一个县市跟一个县市的人民劫罪，偷一个国家跟全国人劫罪，那三宝物啊，这个就是十方生物啊，那这个罪是最重啊。但现在这个十方常住没有了，我们净老和尚讲，现在的庙都是子孙庙。啊，那子孙庙你去偷他的，就是跟这个这间庙的这些常住众跟他结罪。啊，罪没那么重。啊，所以结罪啊，就是心境不同，结罪不一样。那么每一条戒也都有他的开车吃饭。那关键在心境啊！你看啊，我们净宗六祖有名延寿大师，在家的时候当官，当税务官呐、啊，他偷国库的钱去放生了，啊，那监所自盗啊，犯死罪了，那这个是死罪啊。啊，那么他要被处死那一天呢、啊？啊，他就讲：“哎呀，啊，我一条命啊，就换回那么多的生命啊，也值得啊！啊，他很自在，啊，一点也不怕死。啊，后来皇帝啊，这个看到这样啊，好像跟一般人不一样，一般人要被处死都吓得脚都软了，他好像一点都不在乎。”那就把他叫回来啊！到底你在想什么啊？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啊，他说他替国家修复啊，放生啊，因为国家不知道要做这个好事啊，啊，他替全国人民啊修复啊，啊，他是这个慈悲心。啊，后来这个皇帝说：“那你想要做什么啊？”啊，他说他想出家了啊。如果他没死，他想出家。啊，后来皇帝啊就满他的愿呐、啊，赦免他的罪，就允许他去出家。啊，后来成为净宗六祖。
啊，但是这个公案啊，我们也要知道他的心境是什么。他的心境是真的是一片慈悲心啊。如果你不是真正发自内心的慈悲心来做这种偷盗的事情啊，那不一样哦。虽然你也是拿这个去放生，这个结罪不一样哦，那是有罪的哦。你只是照那个形式这样去做啊，但是你的心境啊是贪心，你不是慈悲心。什么叫贪心呢？我偷这个国库的钱，我去放生，我有功德啊！你贪功德啊，你是贪心呐、你是用贪心去偷盗的、虽然你是做好事去放生，哇，那也要结罪哦！所以这个心境不同啊，就是在这里。所以那些开车吃饭都要很清楚啊。那菩萨戒呢，论心不论事。比丘戒论事不论心，沙弥戒是论事不论心，但是这里呀、都讲到大乘的境界了。你看心性不同，因为中国佛教是大乘佛教，注解祖师大德注解这个小乘的沙弥戒啊，也都是以大乘的这个理论经典理论来注解。所以心境不同啊，你照那个样子做，你那个心不一样啊，绝对不一样啊。以前我小时候啊，这个住在我外婆家啊，那小时候外婆很会讲故事，她没有念书，但是故事很多。他说有一个孝子啊，这个要供养他的母亲啊，一只鸡腿啊，那不小心啊掉到那个粪坑呐、他赶快拿起来洗一洗哭哭啼啼的，就很对不起父母啊。那个洗好了啊，还是给他母亲吃的啊。后来啊，他这个得到很大的福报那享受富贵啊，人间富贵啊。人家听到他这种孝行啊，很感动，那个天地都很感动啊，他是真心的孝行啊。但是这个。有一个人看到他这个把那个鸡腿丢到粪坑里面再去洗一洗供养母亲，他得这么大的好处，他也一样化葫芦拿个鸡腿去丢在那个粪坑，然后洗一洗供养他母亲结果这个人被雷打死那做的事情一样那果报不一样为什么果报不一样就这里讲心境不同你用什么心态那个是真正的孝心他是不小心他是故意的那就不孝他不是真正孝顺父母，他是想得到自己的福报，那这个贪心所以心境不同果报不一样不是看到人家照那个样子我们一样化葫芦这样去做人家得福报，我们得到的是罪过这个要明白我们再看32，菩萨持众戒及清戒，敬重坚固，等无差别那这一条是教我们不能疏忽清戒。这个清戒就是比较细的
这个我们不能轻视疏忽啊，轻视疏忽啊，这个也是不对的啊，因为有一些人认为重戒啊，这个罪很重啊，很谨慎啊，不敢毁坏啊，至于轻戒啦，就好像这个就没什么啦啊，就不太重视，有意无意就会毁坏。那么佛在此地告诉我们，菩萨对于重戒轻戒通通要受持啊，通通要一样重视，不敢违反啊，这样才是正确的啊，才是佛教导我们的。但是我们往往啊会疏忽轻戒啊，重视这个重戒，实际上啊轻重啊都要重视了啊，这才是正确的啊，这都是我们要学习的地方啊。那么这个利要觉路啊，到32啊，这讲到头道。那下面呢，33呢，就是进入这个淫戒了啊。请看这个经文33，经云：若诸世界六道众生，其心不淫，则不随其生死相续；淫心不除，尘不可出，必使淫机身心俱断，断性亦无，以佛菩提斯可希冀。这是十戒里面的第三条，不淫欲。因为沙弥是出家人，不杀生，不偷盗，第三条是不淫欲。这个地方讲的经云是楞严经啊，楞严经上说的这几句话是楞严经上讲的。生死相续就是六道轮回，如果淫心没有了，下面啊断性亦无，这就超越六道。我讲啊，六道众生是以淫欲为生死根本啊，换一句话说啊，六道轮回怎么来，就是淫欲这个念头啊变现出来啊，一切法从心想生啊，六道就是这么想出来的啊。一切众生啊彼此有这个共业啊，他就有这个境界出现。佛的这几句话看起来啊很好懂，但是他的道理啊非常深远啊。后面这两句啊是学佛人最后的目标，是希望成佛，成佛必须断烦恼，要破所知障啊，两种障碍啊都断尽，才能证得佛果啊，只有破烦恼障啊，证得阿罗汉果啊，那烦恼障所知障也破了啊，才能圆证佛果。贪嗔痴慢疑啊，属于烦恼障啊。淫心是贪欲的根本啊。无量无边的烦恼归纳起来，不外乎26类，这就是白法里面所讲的26个烦恼。这26个里面有6个是根本烦恼啊，有20个是随烦恼。再归纳，随烦恼都可以归纳到根本。所以是六个根本烦恼，六个根本烦恼再归纳，就变成贪嗔痴啊，贪嗔痴三毒烦恼啊。那这个贪嗔痴再归纳，就是一个贪了啊。我们晓得啊，菩萨的行门是六度啊，六度第一个就布施啊，布施啊对治贪啊，把贪的烦恼布施掉。布施就是舍，就是放下烦恼，通通放下啊，这个贪的烦恼通通放下了，那布施度就圆满了啊。这样的观察啊，才晓得啊这个烦恼啊很严重啊，也就是这个问题很严重啊。如果还有这个淫欲的念头啊，这个烦恼
如果断不了，断不了这个烦恼，就不能了生死出三界。你怎么修都超越不了三界六道。因为这个是轮回的根本嘛，你这个根本断不掉，那轮回就一直存在啊。那么小圣阿罗汉超越六道轮回了啊，出了三界，他为什么能出三界？他这个烦恼断了，见思烦恼他都断尽了，所以他超越了啊，六道轮回就没有了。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清楚。无论修学哪一个法门啊，见思烦恼不断啊，说要出离六道轮回，那没有这个道理啦。啊，那个都不是事实啦。啊，必须见思惑的烦恼真的都断干净了，那才能超越啊六道啊。所以小圣三果在四禅天修行啊，也就是断烦恼啊，师父有81品，它分为三界九地，每地九品啊，那么9981，那见惑是88啊，师父81。那么师父前面九品断掉之后啊，他升到四禅天啊，色界天。后面72品啊，都是在四禅天啊。这个四禅天啊，是一般外道啊修世间禅定啊升到这个天啊，但是也有圣人啊，这一层天也是凡圣同居土啊，圣人就是阿罗汉。啊，在这个啊断了见惑的啊，在这个天呐、啊、修啊，断了惑啊，才能超越三界了生死啊。所以这个天呐、啊、叫五不凡天啊，就是后面呐、啊、72品师父是在四禅天。有一层是圣人居住的啊，就是在那边断了72品师父啊，那么断尽了就超越三界了啊，就证阿罗汉果啊。就是因为这个事实啊，所以祖师道德告诉我们，在佛法里面修学任何一个法门啊，这个都是平等的啦啊，你一生当中可以了生死出三界啊，能达到这个目标啊，那不管你修哪一个法门，当然都是平等的，都能达到这个目标。假如你烦恼断不干净啊，不要说还有多少烦恼，你一丝一毫没断干净，三界也出不去啊，必须得断得干干净净才能超越啊。如果断不干净呢，还是在六道轮回啊。所以大小圣经论从这个标准来看，可以说在我们现前这个末法时期啊，修其他的法门没有一个能够在一生当中超越六道的啊，除非他是再来人啦 啊那如果啊过去生不是修到相当的程度，那不可能在一生当中超越了，不可能。那唯一能成就在末法，唯一能成就超越三界的法门，就是净土法门，待业往生啊，烦恼不断，见思惑一品也没断，横超三界。其他法门叫竖超三界，竖超难啊，横超容易啊。啊，好像那个虫啊，在竹子的最底下啊，从旁边咬个洞出来就很快了啊。如果它竖着出来啊，一节一节的咬，
咬到最顶端，那才能出来。这比喻说出三界啊，修一般的法门啊，速出；修净土法门叫横出，横超三界，所以这个就容易了。所以可以带业往生，但是诸位要记住啊，带业是带旧业，只是带种子啊，不能带现行啊。什么叫现行呢？比如说贪嗔痴啊，我们不能发作了啊，这个根在啊，这个烦恼在没断，但是啊没有发作，好像生病啊，病根在，但是这个病症没有发生。这样啊，可以带啊，那带现行就不行啊。所以你一句佛号啊，要能够把这个贪嗔痴的烦恼扶住、控制住、压住啊，叫这个念头啊不要起来啊，但是没断啊，没断呢、但是压住了，它不起作用，它不起贪嗔痴啊，不起贪嗔痴慢这些烦恼，这是扶住，叫做扶烦恼。叫扶断啊，那其他法门要灭断啊，灭断那个难度高了，那扶断就比灭断当然容易了。那你扶住烦恼就能往生啊，这是比任何一个法门都容易。古人称这个法门为易行道，其他法门都叫难行道啊，难易在这个地方，所以一定要提高警觉，要能够把烦恼扶住。不让它起现行，这个非常重要。无论是根本烦恼、实烦恼，都要知道把它扶住。烦恼常常起现行，决定不是好事情啊！因为往生是临终最后那一念啊，临终那一念的时候啊，如果烦恼起现行啊，贪嗔痴起来了，舍不得、放不下了，或者起嗔恚心了。那就障碍往生了，那就可惜了。这一生念佛的功夫到最后啊，这个不能成就。所以平常啊，功夫就像练兵一样，临终是打仗了。因此不能疏忽平常的训练。训练啊，把这个烦恼压住。我们在临终才有把握。我们再看34，经云虽淫欲而生，不如贞洁而死啊！这是佛给我们的警告了啊！纵然不能出三界啊，我们讲人天福报，贞洁而死，在我们人间看起来好像是很不幸的事情啊。如果有天眼的人看到啊，这个人很幸福啊，为什么呢？来生的果报一定要胜过这一生，从来生去看，他做对了，他把他的快乐啊、幸福啊提升了，他升到好的地方去了。好，那么这个路要结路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学习到34啊，下面35啊，那么就进入。妄语啊，这条戒了。好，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祝大家福慧增长，法喜充满，阿弥陀佛。